大家好，我是老王。我今天早上接着来，先弄一弄这个生锈的这个中华。这个昨天把这里边这一层焊了焊，我弄的这个漆下边的时候也忘了涂，这个漆都干了。这是防锈漆，我再去兑点这个漆，把这里边这层涂一涂，然后就把外边再焊一层就行了，就可以喷漆了。因为还有好几个活呢，先早上那个钣金师傅没在，先把这个干一干。我先把它涂了涂那个底漆，然后再找点铁皮把外边这个包一包。这个中华这个轮眉这儿给它焊好了，给它刷了点漆，然后交给我们喷漆师傅，让他刮腻子喷漆吧。我去修那个变速箱去。我现在接着来组装这个变速箱。这个变速箱它是里边有异响，一轴2个轴承，二轴2个轴承都给它换了。这是一轴，昨天把那个轴承还有那个套都压上去了。我刚才把这个一轴的前轴承也压出来了，把这个砸上去，开始装。这个二轴的这儿这个轴承套没办法下手，我把这儿焊了一个铁棍儿，然后拿这个钣金的这个拉的这个东西把它拽出来的。其实它也不紧，就是不好下手。这个二轴的这2个轴承也压进去了，2个滚针轴承。这2个轴承也不好取啊，我是拿砂轮机把它割了，每个都割了一下才把它拿下来的，不好往下取啊。用那个拔轮器也没地方拔，所以就直接把它割了。现在把这壳子洗一洗，开始组装了。开始组装这个变速箱，把里边都洗了洗，轴承也都换好了。这个一轴的轴承啊，我一直在说什么油泡着的，这人家这装着油封的，这根本就油泡不着啊，这个东西。所以它响了的话只能换。一般油泡着的它应该是坏的几率很小，这个它是装了油封的，油应该是进不去，所以这个响。先装吧，装上去试试，组装起来试一试，看还响不响。我们赵师傅给擦一擦，打点胶，准备把这变速箱扣起来了。说，再看看检查别的箱子里还有别的配件吗？别扣起来了还少个东西。啊？这也都给它洗干净了。稍等，你先看看这个挂档为啥挂不上去啊？你扣上去就能挂档了，现在挂不了。你先擦干净，打点胶，扣起来就能挂档了。我们赵师傅在给我打胶呢，好好打啊！太厚了。你拿那个小管儿，挤一溜就行了。你弄那么多，反正漏了你就再拆一遍啊。太厚了也不行啊。嘿嘿。这个变速箱马上装完了，扣上这个小盖儿，再捅上这个挂档机构就行了。这个后壳装上了，但是我突然想起来，这个后壳它跟前面那是分开的，这好像刚打着车的时候是不是油那个流不过来啊？一轴的轴承过不来，二轴的轴承是那个滚针轴承，应该可以往过渗油，其余的油道就是那2个塑料的那个油道也往过流。这个应该是刚打着车的时候，这个壳里边是不是还流不过来油啊？把这个挂档机构这边也捅上，就可以往上抬了。这个变速箱组装完了，准备往上抬了。我们师傅在那儿拧那个片呢，一会儿就准备往上抬了。我们2个师傅现在在那儿装那个变速箱呢，现在有5点多了，估计今天装不完了。这边还停着个奔驰等着修呢，这个奔驰车主说开起来那个汽油味大。我昨天下午在这着了一下午，
也没闻见啥汽油味儿。我靠，也没闻见啥汽油味儿，这个得再查一查。这看这个灯，这应该是个奔驰 E 系的，半轴进不去了，在那顶半轴呢。卡簧咋了？进不去了？有点搁。啊？都弄成这样了，这应该也能进去啊。但是它进不去啊，拿下来捏一捏就行了。不是我装的变速箱有问题吧？哈哈，不用再抬一下变速箱了吧？今天下班了，今天装不完了，马上天黑了，明天再装吧。